欢迎收看梦多的烧肉直播耶！那我们介绍一下那个宫崎县它的存在，九州的大小是跟台湾的大小就差不多，所以讲简单一点是宫崎县的地方是就是大概花莲、台中这个部位，就是南边的一件东边。对，虽然是宫崎九州那么大嘛，可是是很孤单的地方，为什么呢？宫崎市要去哪里都很远，可是现在有台湾福冈的直飞，所以我们是如果从福冈开车到宫崎县有没有4个小时？哎，我们桃园到宫崎县不到2个小时，就很近。我们宫崎县应该是最有名是高千水峡、高千穂峡，真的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。如果是你们可以去的话，假设了在宫崎县玩了3天，然后就是高千水峡。然后在松本玩2天，再回来宫崎县，然后坐直飞回来台湾，是这个蛮 OK 的。而且呢，那边是就是一个桥，很漂亮，然后也是神话故事的起源点。然后呢，我刚刚讲到高千穂，就是那另外一个推荐是也是附近高千穂アマテラス鉄道，它是一个铁路小火车啦。其实呢，以前是它那边是一个大的铁路，可是2008年是台风的关系坏掉，就是改成变成小火车。结果呢，我没想到你们外国人都很喜欢那个风景。我是真的，我老实说，我没去过，连影片都没看过。可是我的工作人员说很漂亮，所以你们可以去看看。哎，你们最近有打算有生小孩吗？已经生了。已经生了。你有打算有生小孩吗2个了。所以就是没有继续生吗？不要了。日本宫崎县呢，就是叫做五斗金谷，这个是真的很有名，算是日本的神社里面是 top 3，非常的有名。它是海边的哦，是直接可以看得到海哦。然后那边是骑那个小孩，就是怀孕。然后呢，那边就是有一个洞穴里面，然后洞穴里面呢看一个角度，我说真的啊，看女生的奶，真的啊，就是一个石头是奶。然后我每次我去的时候就很认真摸这样。你知道那个石头被磨到很滑，那边的风景真的不会输给其他的日本的所有的神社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还有另外一个是青岛神社青島神社，这个是离宫崎的市内大概开车15分钟，比较近，比较方便，也非常的漂亮。然后呢，那边的地形很特别，它叫做鬼的溪板。就是看起来是溪板，很大哦，而且可以走路到很远的地方，所以那边的海也很漂亮。然后呢，那边有一个油桶，黄色的油桶，为什么吗？因为呢，就是很多宫崎县的人找不到男朋友跟女朋友，因为年轻人像我，大概我18岁就离开了，所以那边就是很难谈恋爱。所以呢，那边的油桶写信给自己喜欢的。我高中的时候，我就是交一个女朋友，然后就是那个时候就比较不像现在，以前那个很害羞，然后我就永远都记得，我就牵她的手，在海边走一走，然后那个椅子上面还刻自己的名字跟她的名字，然后看到那个黄色的油桶，然后自己写，我们是互相写名字，结果隔1个礼拜还给我投资，我不信，大家不用去。然后下一个景点是叫做三妹瀬，很漂亮。那个是呢，你们知道虎火岛，就是很长的连那个摩艾，跟虎火岛是一模一样的摩艾，7代哦，都在那边。开车宫崎市到那边大概1个小时，一边看海，然后跟聊天到那边，然后喝个咖啡，然后看风景，心情真的很好。然后呢，拍照拍起来很好看。然后讲到海边呢，还有它我记得是有一点背部。叫做狮子海，它的形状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十字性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字叫做日文叫做有点像卡纳乌，就是你的梦想成真的意思。所以那边如果你想要说有什么拜托想要成功的东西，在那边去拜一下就会成功了。虽然我还没成功，谢谢。我是大力推荐是大家可以住，就是叫做立花通り。它是我们宫崎县的市政府的旁边，其实离我家大概走路10分钟的地方。比宫崎县的人口来的话，那边的酒店是最多的。而且呢，第二个那边的系统立花通り的
吃东西，所有的东西真的很厉害，很好吃。台湾虎航飞很多地方，可是我真的谢谢，真的是飞到宫崎县，让我回家很方便。所以呢，我是推荐的是，比如说来到宫崎县吃喝玩乐之后，比如说就去熊本或是鹿儿岛，然后呢不用再去福冈，对，因为南九州真的很好玩，而且很多人不了解我们的南九州，所以呢，我们还有下一期还有继续哦，梦露的烧肉直播，下一期见，拜拜。